我还是先订个酒店吧，我怕晚了就没有房间了。不用订，我们什么也不做了。我只是想和你待着。我去找一部电影，我们一起看，好吗？这样肩并肩，腿挨着腿，坐在床边微信聊天，真是全天下独一份了吧？你买的蜡烛？无味的，冰了好几天，怕房间味道不好，点一个试试。我还说呢，你怎么会喜欢这种香味？特别……啊，我没说不好玩，就是感觉不像你用的。让这都安心。你平时上课要怎么去啊？骑车。你听，雪飞舞的声音，远吗？还行。你想点话题呀，我快没得聊了。不聊了，打字累。不聊？难道干坐着吗？靠着喜欢吗？歇会儿，你也没话聊。感觉你这个嗓子一时半会儿好不了，一个星期。谁说是想和你聊天了？许愿下一秒出现，用一个拥抱画个圆。
怎么了？手太凉了，怕冻着。你知道凉还不多穿点衣服？你给我发消息的时候，我正在楼下倒垃圾，来不及上楼拿衣服。那我在火车站又走的又不了，你着什么急嘛？不想让你等。等一下，我还是先订个酒店吧，我怕晚了就没有房间了。不用订。我们什么也不做了。我只是想和你待着。我去找一部电影，我们一起看，好吗？我刚出洗手间的时候又撞了一下。你们家怎么到处都是箱子？没事儿。等我一下。痛吗？哎，你俩干啥了？这怎么还有点冷乎了？把音乐关了。林黛，你室友说什么了？他问我们俩明天早餐吃什么。你室友，你们还真不愧是室友，这么投缘。
我自己来吧。没事。你睡外边吧，我睡里边，夜里你出去洗手间也方便一些。哦。晚安。就这么晚安？面壁思过吗？微笑，你的手机吗？你定了几点的闹钟啊？也太早了吧。
睡得好吗？几点了？8点。再睡会儿。再睡。醒了吗？醒了。醒了就起来洗漱吧，洗漱用品都买好了，在洗衣机上。哦，好。笑什么呢？怕你室友在。我去洗漱了。哦，你平时怎么过就带我怎么过，不用特地吃好的玩好的，不许乱花钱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